多数就能绑架国家。三立新闻陈立国、白乔英台北采访报道。好，现在20万人上街头高分贝来呛马，表面上呢，马政府看起来似乎没有积极动作。不过今天我们来看，有一个气氛很奇怪哦，蓝营立委不约而同松口了，呼吁内阁要改组。那么再加上国民党团的党鞭吴育生先前开了第一枪，现在朝野气氛的确是相当的诡异。那外界又解读了，国王人马呢纷纷放话酝酿内阁要改组的气氛。似乎就是要断尾求生，要来力保马总统。马公公，今天怎么会来到这边呢？因为我听到了你的呼唤了。那你怎么现在才来？你现在不是见到了吗？台湾人民生活有多苦，网友酷送卖火柴的小女孩，连拍过政院经济动能推升方案广告的女主角也来担大梁。人民声音，马总统听见了吗？全国都在拼经济的情况之下，我认为内阁的改组基本上本来就是一个选择。10号，国民党团书记长吴育生、吴育景开枪，点名内阁改组是选项。光人马先开炮，接着遇上民进党113火大游行，20万人上街头呛马，高分贝大成功。平时号称党内乖乖牌，蓝委也加入放话行列。我跟他的政策无法配合，或者无法落实他政策主张的这些阁员，该换的就应该要换嘛。对于他们的期待呢，当然是有一些落差啊、哦。那么它是一个选项之一啊。蓝委强调是个人意见，但时间点就是这么巧，引发外界揣测。已经有这样子的一个，政坛上我相信是有这样子的一个讯息出来了，否则你说这些国民党立法委员，尤其不分区立委，他敢造次吗？彻夜气氛诡谲，内阁改组持续酝酿，一天一天明朗化，时间点可能就在农历年前。马总统就民调不得不断尾求生。三立新闻刘富、黄世婷台北报道。